现在我就要给你讲这只猪的故事。小猪鲁滨逊小的时候，和他的两位姨妈，多克斯小姐和波克斯小姐，住在德文郡一座名叫皮格瑞的农场里。他们舒适的茅屋坐落在一个果园中，一条陡峭的红色小路直通向那里。那里的土壤是红色的，草是绿色的。从上面远远地望下去，他们可以看到红色的悬崖和一小块淡蓝色的海洋。海面上，轮船扬起一张张白色的风帆，慢慢驶入斯蒂茅斯港。如果你曾到过皮格瑞农场，你会觉得住在那儿的人都非常有趣。多克斯姨妈是一头身上有斑点的肥猪，她养了很多母鸡。波克斯姨妈是一头笑眯眯的大黑猪，平时替人洗衣服。他们过着富足而安宁的生活，但最终的命运却还是被做成了熏肉。不过他们的外甥鲁滨逊却有着极不寻常的冒险经历。小猪鲁滨逊是个非常可爱的小家伙，白里透红的皮肤，蓝色的小眼睛，肥胖的小脸，双下巴，小翘鼻子，鼻子上还带着一只纯银的鼻环。如果鲁滨逊闭上一只眼睛，眯起另一只眼睛向下斜视，他就能看到那只鼻环。鲁滨逊总是很满足，也很快乐。他经常在农场里跑来跑去，嘴里哼着自己编的小曲儿。鲁滨逊的两位姨妈喂养他，宠爱他，同时也让他跑来跑去，忙个不停。鲁滨逊，鲁滨逊，多克斯姨妈大叫着，快来，我听见母鸡在叫了，你去把鸡蛋捡回来，别摔碎了。哦，好的，鲁滨逊答道，就像一个小法国人。鲁滨逊，我掉了一个衣服夹子，快来把它捡起来。波克斯姨妈在晾衣服的草地上大叫着，她实在是太胖了，无法弯腰捡起任何东西。哦，好的，鲁滨逊回答。两位姨妈都很胖，而在斯蒂茅斯地区，那些翻越围栏的梯子都很窄。从皮格瑞过来的小路要穿过很多的农田，那是一条被行人踩出来的红色小路，两旁长满了青草和雏菊。从一座农场通向另一座农场的小路上，肯定会有翻越围栏的梯子。不是我太胖了，而是那些梯子太窄了。多克斯姨妈对波克斯姨妈说，如果我待在家里，你能想办法从那些梯子上挤过去吗？我可不行，两年前就不行了。波克斯姨妈回答，真叫人恼火。那个搬运工真是叫人恼火。
就在赶集的前一天，他把驴车弄翻了。一打鸡蛋值两便士呢。如果不穿过农田，而是绕大路去集市，你估计要走多远啊？如果是单程的话，有4英里。伯克斯姨妈悲叹道，我的肥皂只剩最后一点了。无论如何，我们也要去市场采购一些东西了。你觉得呢？那头驴子说，大车修好需要1个星期呢。如果在吃晚饭之前去，你是不是就可以挤过那些梯子？不，我过不去，我会被卡住的。你同样也会被卡住的。伯克斯姨妈说，你不认为我们可以冒险？多克斯姨妈挑了个头。冒险派鲁滨逊从小路去斯蒂茅斯？伯克斯姨妈接着说，尽管他的身材还算合适，但我可不放心让他一个人去。可是我们实在是没有别的办法呀。多克斯姨妈说，他们把鲁滨逊和最后那点肥皂放进澡盆，小猪鲁滨逊被刷洗擦干上光后，明亮的简直就像一枚新别针。随后他们给鲁滨逊穿上一件蓝色棉布上衣和一条短裤，吩咐他带上一个大菜篮子去斯蒂茅斯买东西。篮子里有2打鸡蛋、1束水仙花、2颗春天的花椰菜，还有鲁滨逊的碗饭、果酱3明治。他必须在集市上卖掉那些鸡蛋、花和蔬菜，然后买回各种各样的商品。好了，到斯提茅斯你要照顾好自己，鲁滨逊外甥，小心火药、船上的厨师、仓库、香肠、鞋子、轮船和火漆，别忘了买茶叶、蓝袋子、肥皂、织布的毛线、酵母、橄榄种子。这些大部分东西都可以在芒比先生的店里买到。鲁滨逊，跟芒比先生解释一下搬运工的事儿，告诉他下个星期我们会给他带去洗好的衣服和更多的蔬菜。哦，知道了，鲁滨逊回答，然后挎着篮子出发了。多克斯姨妈和波克斯姨妈站在门廊上，看着鲁滨逊安全地走出家门，走向田地，翻过第一道梯子不见了。回去做家务的时候，他们吵了起来，因为他们都担心鲁滨逊。